天气太热了，我去下面要点笋子回来，拿点来煮稀饭，来解一下暑。终于到了，你看，那个竹绿油油的，肯定今年有很多笋子，我们下去看一下。它不知道长出来了没有啊？长是应该长出来了，可能看一下。是啊，可以拿了没有就不知道了。啊，看一下，看这里有一个。哎呀，比较大哦，你看这个。嗯，还可以。哎，可以拿了，可以拿了，这是最嫩的。哎呀呀呀，长得比较多，应该是。你看这里，这里有个小的。小的要过段时间。这个还拿不了的。啊、哦、好，哦，里面有几个大的，里面三个，你看，在这里三个，喊到这一个先，可以，这不好拿不、哦？哎呀，你看这个笋子好嫩的，哎呀，挺白挺嫩的。啊，哎呀，可以，收了。这里面的那个三个大的，哇、哦，这三个还行呐、啊。那个还小不小啊？小也可以、啊，这个嫩一点，拿去煮稀饭刚好合适。哇靠！太爽了，太爽了！这个特大的了，你看。哎！我靠！太硬了吧？太硬了。这个刀不好砍。是。哎呦喂！翻掉了。哇塞！这么大，爽死了！哎呀，这个还挺大的。哎呀，这是下次要拿那种平的刀来砍，这个有带钩的不好砍。对，去买的一把吧。嗯。哎、不能搬的。不能搬了，搬就断了。是啊，搬断了就不好、哎。你看，这个漂亮吧？还可以。挺爽的。啊。多点也可以，回去又可以煮稀饭，又可以拿来当搞那个醋笋。嗯，可以。看那里面也有一个。大不大？还可以。还可以，就过去拿。你看这里就是连是两个，这里也两个，三个，这里你看，这里有一个。嗯，还可以，下次来拿。哇，这里还有哎。太多了，是不是？这个也矮了。还有三四个，下次来就可以要了。嗯，这次我就拿那个高的回去就可以了。可以。看，这么大。还行。啊，找了那么久也没有了，这个我们是最后一个了。现在有时间把它灭了回家了。拿了多少？拿了。也有七八九个吧。今天拿了四个，有九个啊。有九个。啊。九个的可以了。可以了啊，现在给它灭了，回家。把它剥了。嗯，剥了。来做臭笋是最标准的了，拿来它就比较脆一点，好吃。主要是这个笋子那个比较紧嘛，是不是？对。没有那种空心的嘛，所以做那臭笋是最适合的。你看它最好的。它这里根本就没有那么空心在里面。
很少的空心。对呀、啊，从来没去买那个臭笋嘛，都是自己做的臭笋。自己做的才是原生态的嘛，才好吃一点嘛，啊、没有添加任何添加剂嘛。看，好看吧？现在最后一个来了，这皮比较硬一点。这个笋子不就是这样子，皮硬了，所以它的肉质才紧实嘛。很难剥啊，这个。慢慢剥。你看，你剥了这么多。哇，还可以哦。嗯。还行，还行。回家了。现在我把这个笋子洗一下，老一点，我把它削掉。这个比较紧一点，这个拿来搞臭笋比较好吃一点。这个尖点嫩一点，我就拿来打稀饭吃。我要把这个准备搞臭笋的，把这个倒进这里，拿盐来把它舀一下，盐来腌制一下嘛。嗯，腌制一下。不要放太多了。放多了它就不会那么酸得快，放少的话它就酸得快一点。那臭笋怎么又变酸笋了？它臭笋总是有一点酸的嘛。要把它搞均匀了才行。给它舀一两个小时都可以放平了了，是不是？对对。好了，拌了可以了，等下我要去煮稀饭去了。把这个放在这里一两个小时以后，我再来把它放在盘子里面。这个稀饭煮的是最简单的了，就放点米，放水，放那个竹笋进去就可以了。现在就直接可以包了。不用放油，放盐嘛？不用。煮熟的时候想放就也可以放点。到时候自己调味嘛，是不是？对。煮了一个多小时的稀饭，终于熬好了。哎呀，吃稀饭，只想吃稀饭就吃稀饭。稀饭看起来都舒服，吃了。一碗满满的，哈哈！这个夏天必备哦，朋友哦。哎呀，加点酸辣椒。爸爸，你是不是要一口吃掉啊？一口吃掉，一口吃掉这么多啊？嗯、哇！
如果有点酸豆角的，是最好的。哇靠！哇，太爽了！嗯哼，太味道了，哇，这个腌制了两个多小时了，现在可以放在盘子里面了。它已经出水分了吧？出来了，应该出了。看，你看，很多水呀、啊，好多水呀、啊，你看。水了，是不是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推。现在放到这个瓶子里面放几天就可以吃了啊，这么热的天。有一半瓶呢，没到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